好，这边有台老师，今天咱们过七十。五日九月十日，欢迎收看早起新闻，我是蔡佩莹。在南半球的澳洲，就要开始热天。在东南部的新南威尔斯省，已经传出野火灾情，超过十万公顷的林地，相当于十一倍大的阳明山国家公园烧掉。失控的大火也影响到主题区，至少三十间厝被烧掉。大火过后的是这些树烧到草灰干，厝也倒去。这目前新南威尔斯省还有至少四十个野火摊开，超过五百个消防人员来加急灌救。当地气象局表示，十日还有会落雨来减缓着灾情。不过目前已经有几十位民众因为烧烫伤或者是呼吸困难来送医。南澎湖跨港大桥放弃拆除的工作，出动到一万吨的大型的新港平台船来接力作业。因为落大雨，建堤作业为从早起八点外，延到十点半才进行。第一阶段桥拱的切除，到下晡五点外的总算来开始。在暗时，辛苦的工作人员继续打拼，因为两边切割的作业都要三四点钟。在暗时，钢工两边断去的所在来进行切割进步，加紧赶工。切割越切的时候，这个吊车就受力就开始要准备了，因为它就承载这个三百多吨的这一个拱啊，所以呢，它时候就是开始吼、哦、要战战兢兢，然后把它 hold 住，把它能够控吊着，让它不会出状况。平台船顶头有两台重量1400吨的大型吊车，若是成功吊起来了后，平台船还阁必须慢慢啊开，确保重心平稳。为人甲机具每一个环节拢袂当出错，投入百外的工程人员，除了确保万无一失，还阁会尽力保存吊车的证据。钢索的吊饰的位置啊，就是固定点那个重面不可以切到，保存比较大的构件会对整个结构当初的设计跟施工到底是怎么状况，会比较能够判读。刚才是要将桥拱移除，港务公司封港24点钟，希望管理七十早起如期完工，国庆连假也无停止。当一千多栋的桥面还阁单被切割移除，分作五段，针对着这边先要清出跨30公尺的巷道，让小船会当出入港。整个钢构桥拱焊接过程耗时3到4个钟头，顺利完成之后，再由平台船上两台大型吊车吊往八号码头存放。第二阶段桥面切割作业才会接着进行。以上是大一新闻肖世杰、简元吉在宜兰的采访报道。国际级的景点戈壁湿地国庆连假会面对着交通的考验，因为受到南澎湖大桥的影响咧，即届戈壁湿地交通要道之一的滨海桥目前封闭检测，连带影响到接驳车加公车。希望讲游客伫出发进前，爱先确定交通动线。受到南方澳大桥坍塌意外事件的影响，通往高美湿地的交通主要干道之一滨海桥目前正在封桥检测，不过也大大的影响到了高美湿地假日的交通动线。因为检测需要一些作业的工具啦，还有桥下检查，所以我们的时间是预计一个月内把它完成。位于潮间带的滨海桥完工通车已经45年，过去常常有油罐车来行驶，安全的检测有必要性。在封桥的期间，原本行驶到第二停车场的接驳车被换点来接驳。配合滨海桥的封闭，所以必须要来到三顺路上面的一个第一停车场这边把车好。公车的部分拢总有4路的公车，嘛要刷到景观桥边啊18号风车站来坐。国庆日连假的前一天，虽然还是平日，但是高美湿地游客游观是真多，有民众特别撇开假日，就是惊人挤人。人太多了，要这个交通动线又不是很好。建议民众在连假期间前往高美湿地，要多利用大众运输工具。封闭的滨海桥为了游客和当地居民的方便，在无影响到安全的状况之下，依然开放着机车、脚踏车和行人来通行。大新闻，张国丹、林兴宏台中报道。
地高速公路行车速度紧，但是物件落落去是真危险。根据统计，国道三号加国道六号今年到九月为止，都开发196件，但内物件真多，连观察流动变数拢有。高速公路常常发生车祸，暗时啊开车看无啥明，上惊的就是熊熊飞来奇怪的物件。这干嘛？它掉下来了。你的车撞到，对不对？驾驶惊一个，唔知道哪位来的叉口，差一点点啊，就造成车祸。车道竟然有猪爬爬走，要带伊回去，过程真危险。其他亲像是刮擦、流动的变速、碰翼，也佮有铁架啊，甚物物件拢会落落来。今年正月到九月，国道三号、六号，拢总落落来436件物品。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开罚196件。从龙井到和美这个路段是大肚溪的出海口，风势也特别的强劲。临近这个路段，应该将你的货物混杂牢固。开车的过程，物品掉落涂卡，可能造成严重的危害。交通部为九月十六号开始，对国道散落物处理开始收费。短短半个月，全台湾散落物有2000多件。其中有两件处理的时间拢超过半点钟，去用罚40000块。提醒驾驶上路进前先确定废物已经白条条，就唔惊去用罚钱。警卡可以避免二次事故。大新闻国联国际总台中报道。在秋天养生，在这十月七八七九，也就是24节气当中的寒露了后，要特别注意寒露无流卡，就是说在出人也尽可能不要来烫脚卡，睡的时候要加配，也有卡要加配，而且要泡卡来帮助经络循环，抵挡风寒。另外来补充到山药、水梨、水苔啊，这些白色的食物有润肺的效果。秋天的燥，冬天的寒，差不多伫咧每年十月八九号，也就是24节气当中的寒露交汇，感冒患者因此比平常加了30%。但是除了节气转变，老祖宗嘛有一句话讲：寒露无落卡。寒气从足底进去，它走的是我们的，主要属于我们脏腑里面，五脏六腑里面归到的脏腑还是在于我们的肺，也就是我们的感冒，也就是中医讲的外感风寒。也因此现在这个时阵，脚步的保暖特别重要。除了睡的时阵脚爱盖被，也可以开始泡脚来保养。在下午1点到晚上7点之间都可以，因为这段时间的话，在我们人体的经络循行上面，大概是走到了我们的肾经啊、膀胱经，大致上在这个时间里面泡澡是最好的。另外，也可以多吃一些山药、水梨啊这种白色的食物。白色的食物，它同时有一个滋润脾胃的效果。也佫有薏仁、白木耳、莲藕，拢真适合寒露来养生。食疗加上脚步的保养，都唔惊风寒上门。台视新闻杨韵慈、梁家明台北报道。有一挂动物濒临到消失的危险，植物也有可能。一种这蕨类的植物鼻汤树，是极其濒危的植物。台湾最近几年来，因为感染到真菌大减少，并科大的硕士的学生利用组织培养来进行复育，大量繁殖。来到山区，鼻汤树愈来愈少。原来近年来真菌引起的鬼雕病，和台湾山区的鼻冬树族群一直减。我们前几年台湾的鼻冬树遭遇真菌的危害，几乎死亡率大概80%-90%啊。关大的鼻冬树是种恐龙时代就存在的蕨类，被称为瓦化蕨，是二级的稀有濒危植物，引发屏科大硕士张玉伟甲周玉如研究的动机。这植物濒危反而是比较没有被看见的，所以其实植物也是很需要我们去保护它、赋予它。这是蔗糖，就是植物生长过程需要一些碳水化合物。调配专属的营养剂，只要一粒的孢子，或者是一片叶啊，都会当大量繁殖。透过这种组织培养的技术，不但会当复育原野造景当中定来被使用的鼻冬树，也会当降低野外植株被倒菜的几率。我们的技术是在前端用育苗的部分可以有一致性高，然后
产量比较高，然后因为是无菌的状态，所以可以确定它是完全没有任何病害的。两个少年人进一步将壁冬树以及其他的蕨类做成柑仔中的植栽的蚊虫商品，希望更加多人会当认识壁冬树顶顶的植物面临的生存危机。台新闻陈怡贞、陈立伟，屏东报道。台湾也会当完整来打造两座式的火箭顺利升空，新台航太系成功来发射两座式的火箭，对所需要的关键的零组件，也佮有关键的技术，为设计到制造拢是团队佮在台湾制造的，自主性是100%，来培养人才也佮有产业。火箭要发射之前，就要一再测试。星台航太系研究团队四年前发射过1000公斤级萨拉的火箭，如今长期研究1500公斤级萨拉的两座式火箭，在屏东牡丹定场。成功发射，展现星台领先国内大学克服了两座式火箭的困难。这次是两节火箭，这要验证以后我有多节火箭，这次要验证在高空分脱节，第一节第二节要脱开，然后第二节在高空要点火，跟地面点火不太一样，困难度差很多。两座式火箭优点在第一节脱节了后会当减轻重量，但是脱节高空点火顶顶困难度拢大大增加，这次测试成功是对航太产业在地化的肯定。团队强调都是台湾自己做，所以慢慢发展，所以发展比较慢，中间一下停了4年。高压桶、储存桶，它就是台湾做的，而且厂商也没有做过，那跟我们一样一起慢慢走过来。这些技术其实也培养台湾的一些整体的这个产业能力。火箭研究团队整合生态相关科学人才，和关键技术及零组件，会当在地设计制造，嘛，和产业含人才培养以。火箭同款顺利起航。台新闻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东北风减弱，大部分晴云好天，云量偏少，透早有一挂辐射冷却效应，气温比较较低。日时高温29+33度，日夜温差大。强烈风台哈基贝向日本山东，对台湾无直接影响，沿海要注意就接风应。离礼拜日的是即到日本旅游的旅客都要注意航班。空气品质的预测，北部地表高平加。马祖、金门、屏东是普通的等级，高平局部地区甲马祖、金门地区短时间可能有感冒式的提醒。中部、云嘉南空气品质是感冒式提醒。咱来看卖温度预测。在了苏州一个有糖尿病的独居老太太，原本对自己之间非常的封闭，这有一次李出林发病了后呢，来开始救助之间，从此来改变观念，之间变成以万年安心的外科。去那个奶奶家打扫完之后，第一次再到奶奶家去探访的时候呢，奶奶就是，语气态度就是很不好，就是叫我们滚滚滚。过去陆吉文奶奶过了个月不断记着几天，心肝头一角可能是误会几天，接近是另外气度，大家想办法打开老大人的心肝。奶奶也很有文化，那我们大家。来写一封信，就是表示我们是真心的去陪伴他。他可能还不了解我们这个慈济，那我们就把这封信和那个慈济月刊一起放在奶奶的那个地方。后来就是因为这封信，就是翻转了奶奶的整个人生嘛。
雪中送炭，温暖心房。断夜期间，志刚替陆奶奶联络着亲人，无所不至的关怀，培养出感情。新开运转，福就来。到回来厝了后，陆奶奶愿意和志刚入门，也协助伊洗浴、摒扫内外，嘛组装新的眠床。一个片子呢是刚刚老师那个出来的。嗯，那我们走了啊，再见。考虑到伊独居，无适合养病，陆奶奶住入来老人公寓。志刚再一出来拜访，奶奶看起来精神真清爽。我们来送的那个秋季的毛毯，你说这个阿环保？环保。拿什么做？塑料的纸做的，你真的也知道啦。对关怀一个老人，到接触到几个老人公寓，情甲情化解了原本的障碍。大爱新闻郭世兰、吴伟、罗玲玲刚所报道。苏州组织志工为贫困家庭的贫困囡仔颁发助学金，志工除了来提供学费的帮助，也设计环保的一挂活动，希望讲囡仔将环保分类的观念落实伫日常生活。新的学期开始，苏州组织志工伫静思堂举办助学金发放，即群囡仔多数是民间家庭的清寒学子。志工特别设计了趣味当中有教育的游戏，建立环保观念。垃圾袋里面有有害的垃圾，还有纸屑的垃圾，一次性的都分开放，然后分开放到别的垃圾桶里。我回去后会少用塑料袋，就是厨余垃圾也会尽量减少，然后就是看见垃圾也会经常去捡，尽量维护我们的地球。可以分为，你看。陈建文是新湖学校的老师，伊从去年5月开始，伫班上带动学生做分类，一年外来已经小可看到成果。这次再透过助学金活动的取经，希望将环保全面落实校园。假如我们用心做的话，真的能带动一部分，因为孩子就是跟在我们后面，他看着老师怎么做，他们就怎么做，所以他们还会回去带动父母做。助学金颁发仪式，志刚送上祝福。何文斌竟然大方要将这份爱再分享出去。我希望这个钱用来捐给需要帮助的人，因为师父师伯帮助我，我也要帮助别人。这份助学金不只是经济上的援助，也在孩子的心田暴露了行善的种子。台新闻江苏报道。在台辽东北辽宁省铁岭市是一个农村，在这少年人八成以上都出外打拼，大部分家庭的孩子都是阿公阿嬷照顾大汉。志工今礼拜在隔代教养的家庭来关怀，希望讲用爱弥补这孩子在心中路上的缺憾。谁负责你家？就政府，都是有责任的。志刚拢还袂行到厝门口，李思寻甲阿嬷、阿姑就赶紧来迎接。志刚担心拄啊升初一的思寻学习对袂到，一直甲伊叮咛。要有不会的，要有不会，丁老师来源问我，是可以问我哈。然后在学校呢，就是有不会的，问老师，哪科老师都是愿意帮助你解决那些不会的。阿公阿嬷饲大汉的李思寻，虽然自细汉就欠缺乡亲的爱。但也帮忙做家务加洗头，是大家眼中的乖囡啊。世寻在这个村里，经常帮着周围的这个街坊邻居呢，这些老人，干一些活，然后在学校呢，他是乐于帮助同学，然后也为老师分担一些班级的一些事务，被评为爱心少年。捌代志的伊，还佫对着阿嬷做伙存钱筒啊，讲要帮助别人。他们帮助我，我所以我也从我的内心出发，也捐点。我没有多能力，我多还有少。他们对我的帮助很大，我所以帮助点别人。一定好好保重身体，下回还来看你啊！保重身体啊！农村内底，少年人拢外出去做工，留落来的多数是老人甲囡仔。读小学6年的宋锦南，嘛是阿嬷请养大汉，志工的关怀。弥补了伊伫个亲情上的缺口。啊，孩子有点自卑，因为他的家庭和别的孩子家庭不一样，他没有自信，话也非常少。
我们付出的爱应该能达到孩子所需要的那种父爱母爱，让孩子生长在爱的环境里边了，对他以后的成长是非常好的事情。隔代教育在农村是常态，志刚的爱填补了囡仔因在成长的路上的缺憾。台新闻唐小辉、宋贤伟、李立新，辽宁报道。陈立辉是一位天生的师傅，长期工作压力让他对人无信心，接受组织了后，马六甲志工的关怀和陪伴来感动他，来承担学习，他来体悟到帮助别人时自己学到很多。采访师的工作要了解客户的需求，接触很多人和事，怕去用误解，陈立辉养成有力就大声的个性，让人不敢靠近。如以前坐错、扯错、打啥啦？他做错东西，他会怕，对，他会哭。因为跟人事之间啊，常被中枪啦、啊，那种关系利益啊，我们常被这压着的时候，就会觉得哎呀，一定要保护自己。因为环保的认识素质，每讲一句正俗语，看到正能量。性格啊，就是比较躁，比较急躁，所以在工作上难免也会面对一些困扰，没有办法跟他有一个很好的互动，那就借由这个精神来感化他。这一句话呢，是让我提醒我自己，因为有时候我们遇到挑战啊，就那个怨气啊、投诉嘛，就会讲出来讲的不应该讲的话。阿妈来看新家啊！志工的关怀和不断的邀约，陈立辉也投入了风湿和环保服务，心变得柔嫩。家居简单，连环境更舒适、更清洁了，对他的健康也有帮助。可以，很好。你头秃头的时候就要讲哦，我这个乖乖，我很好的是一个善的循环来的，要让他更知道。我们就优化了。现在承担风湿干事的伊，知影用爱关怀身躯边的人，更加把握机会付出。这一路走来，我看到他的成长是很大，从需要陪伴，现在哦，他可以独当一面。原来跟人相处的时候，不是要把事情做好做完它，而是把它自己做得圆满，做得很久，这里是在积极的学习。Belum panas, itu darah sudah jalan, baru sihat。今日组织十一年，陈立辉将学习当中改变，今年将带着大家祝福回来台湾受证。这边给我很多的爱，很多的关心。台新闻马来西亚综合报道。马来西亚巴珠巴峡组织之间，加国小一个村长做伙举办着晚会，蔡苏兴村民用花手拨来做高压灯，之间也来准备素食的餐点。对渔村来讲呢，食素是一个真大的突破，大家为每一个环节来提倡环保。组织之间用天然的种树食材准备糕点餐点。在华文小学举办环保素食晚会，要感谢的就是我们的学校去慈济志工帮我们安排的素食的东西，很多这些家长都会带孩子过来参与，我们跟这个承办这个吃的单位啊，叫他们用这些原版的盘盘碟碟啊，对，完全没有 plastic 的垃圾的。在石门顶渔村推广食素并不容易，毕竟村民食习惯海鲜，饮食习惯一时歹改。对我们这样子的推动已经有16年了，那这几年呢，就是频密的在这个学校里面更加的努力的推动。像在上个月，我们也开始把我们的饮水机，学校一台，还有我们的村子里面的庙口那边也有一台，村民还有孩子们呢，减少用我们的。用那个矿泉水。推广爱护地球的理念，也邀请亲自用回收物制作高压灯。会给小孩子一个体验，怎样环保的意思咯。那个传统文化已经慢慢的被小一辈会遗忘了，所以我们就想说，办一个这个活动，然后让全村的人参与，然后也给学生一个机会。体验挂高压灯的趣味，和传统文化加环保共存。台新闻郑进平、吴立娇，马来西亚报道。
以上就是今天的早起新闻，总时间到主播林明君。好，谢谢佩莹，继续来关心国语新闻，我是李明君。首先来关心国际消息，美国总统川普宣布从叙利亚北部撤军后，昨天土耳其立刻出兵，并空袭叙利亚北部，至少15人死亡，其中一半都是平民，而另外还有40多人受伤，上千人紧急撤离家园。战火烟消弥漫整个空气，土耳其发起了这场和平之拳行动，目标是在叙利亚的伊斯兰国还有库德族。激烈的军事行动引发国际社会包括法国和德国的谴责，北约也呼吁土耳其不要进一步破坏局势，而联合国今天也会召开紧急会议。德国东部一座犹太教堂发生了枪击案，2死2重伤，枪手在发动攻击的时候还一边摄影记录，把长达35分钟的影片上传到网络。事发现场拉起封锁线，地上还留有好几个弹壳。枪手穿着军装，在哈雷市一处犹太教堂外发动攻击。这一天刚好是犹太教的赎罪日，是一年当中最神圣的日子。德国内政部长表示，凶嫌很可能是反犹太主义，目前已经逮捕了一名嫌犯。多利安飓风重创巴哈马，灾情惨重，却也见证生命奇迹。搜救队在重灾区马许港发现了一只受困将近1个月的小狗。残破凌乱的废弃堆中，搜救人员在一台冷气机旁边找到了受困的小狗。小狗受困1个月，瘦的只剩皮包骨，一根又一根肋骨清楚可见，让人看了好心疼。Howie has survived this miracle.Total miracle that this baby has survived this long with just rainwater, or we're going to name him Miracle. 巴哈马在9月初经历多利安飓风重创，死伤惨重。从美国佛罗里达州出发的动物搜救团队，10月4号到重灾区马许港，利用空拍机在断垣残壁中侦测心跳，找到独自受困将近1个月的小狗时，大家又惊又喜。Boots on the ground, sifting.Through all the rubble, they text me and said, urgent, we need a plane now. So we got a plane, he flew over there within an hour, and we... 但是并非所有受困的狗都如此幸运。Unfortunately, the other dog that was trapped there with him is deceased, but this little miracle made it. 救援组织表示，小狗需要生理协助以及心理辅导，预计几个礼拜后就能够完全康复。Miracle.You're gonna be okay, baby. 小狗奇迹存活，让不少人对巴哈马灾后重建都燃起希望。大爱新闻张国田编译。诺贝尔化学奖揭晓，由德国、英国和日本3位学者共享殊荣。3位得奖者分别是日本的吉野彰、英国的惠廷安以及德国的古德诺，表彰他们在锂电池发展的贡献。97岁的古德诺，德国出生，在美国德州大学教书。1980年奠定锂电池的研究基础，人称锂电池之父。他也是史上最年长的诺贝尔奖得主。美国总统川普争议不断，最近的通乌门事件，美国众议院发起弹劾调查，也要求白宫配合。不过，白宫批评调查的过程有党派色彩。也不符合宪法的精神，反对配合调查。Crazy and frightening. That's how President Trump's call with Ukraine is being described by a White House official. 美国总统川普 Keep Poop 因为他接连被爆料，施压乌克兰总统调查民主党政治对手拜登，众议院抓到把柄，对川普启动弹劾调查，要白宫好好配合，却被打回票。Trump administration is now saying they won't cooperate with the impeachment investigation, sending a letter to the Democrats heading it up, saying, quote, "Your inquiry is constitutionally invalid and violates basic due process rights and the separation of powers."众院议长佩洛西反批白宫在隐瞒事实，川普不甘示弱，用他最爱的推特连珠炮反击，称这是对美国人民的骗局。推特小鸟把川普的怒火传到千里之外，却也回头灼伤川普。
The singer Lizzo slapped the peach emoji in mid-word to make her point. 原来是弹劾的英文中间藏了一颗水蜜桃，不仅在社群媒体掀起一股桃子风潮，像是川普水蜜桃 T 恤，还有川普的水蜜桃枕头套，各种戏虐川普的商品在网络爆红。The Nike logo, impeach Trump, just do it.时代杂志更是拿川普桃子当封面，讽刺味十足。但有网友戏虐川普的亮橘色脸庞，写上弹劾这颗橘子。The light's no good. I always look orange.通乌门风暴席卷美国华府，却意外扯出桃子话题，就连川普本人也始料未及。大爱新闻主播陈平一。美国虽然是世界强权，但很多人的心理却很脆弱。年轻人的轻生是美国10到34岁人口的第二大死因，而全球每40秒就有一起企图轻生的案例。10月10号，今天是世界精神卫生日，希望大家重视心理健康，守护生命。橘红色首尾桥身跨越旧金山海湾，在浓雾中更显得醒目。对游客来说，金门大桥是全球知名地标之一。So it is a site where unfortunately some people in their deep moments, dark moments, come to hurt themselves. 金门大桥1937年开通后，曾一度被视为人类壮举之一，却频传轻生事件，甚至平均每一个月就传出2个人在金门大桥轻生身亡。凯文·韩因斯是少数掉下金门大桥后幸存的生还者。2000年9月25号，深受心理疾病所苦的他走到金门大桥中央，并做出自己这辈子最后悔的决定。当海岸警卫队救起凯文·海因斯时，称他能保住一命为奇迹。Just the day of my attempt still sits within them today. I asked my father if he still feared my death by suicide. He said every time the phone goes off, his first inclination is Kevin alive.在金门大桥架设防护网，曾一度遭到当地居民的反对，甚至有看法认为新建经费不如用在防范轻生行为上。If you are diagnosed with a mental illness, bipolar, depression, whatever that is, so what? It's an illness. You didn't ask for this. You didn't want it. It's like cancer or something else. We need to work on this.然而，从1999年到2017年，近20年之间，美国轻生率竟已攀升33%，问题越来越严重，并成为10到34岁人口第二大死因，更让专家公开呼吁关心身边的人。不吝适时给一个爱的抱抱。多年来，凯文·海因斯四处公开演说，希望能唤醒公众对美国轻生问题的重视。大爱新闻卢小平编译。美国梦的背后，许多人到最后真的是梦一场。日进斗金的华尔街金童也可能在一夕之间沦落街头，人生的经历就像坐云霄飞车。街友已经成为美国社会的严重问题。在洛杉矶，许多街友住在韩国城旁边的帐篷区，而政府打算把这些街友赶到废弃的建筑。不过，社福团体认为这不是解决之道。Ever since he was a young boy in Texas, Sean Pleasance had promise. A valedictorian in high school, he got into Harvard but chose Yale, majoring in economics. Wall Street beckoned, then came his own business. I own all of my decisions and choices, good and the bad. Today, he is homeless, living on the streets of Los Angeles. It means it can happen to anybody. It can happen to anybody. No one is, it's not someone else's problem.It's a problem we all could face. Amid squabbles with his co-founders, the income dried up. And then he lost his rock, his mother, and the problems got worse. He is one of 60,000 homeless in the county of Los Angeles. What they are doing to our beautiful California is a disgrace to our country. President Trump may be on the verge of a major crackdown. According to the Washington Post, he is considering a directive to have the tents swept up.With the homeless move to an unused government building. Critics point out that such an action would not only be illegal, but counterproductive. The idea that we're going to force people into a facility that's probably located in a very remote area is not a solution. Often it is not framed as an issue of compassion, of trying to get people housed, but more of an issue of we need to get these tents off the street. How would it strike you if all this stuff was just kind of removed, you folks were taken to some other place?Then I would leave that other place immediately. You just stretch your body? Exactly. This is where you sleep. I would prefer to be somewhere where I can still go to the library when I want to and go there and do the things I need to do. But then there's the reality of life on the streets. Every time you sleep, that's when you lose. That's when people come and take your things. I'm a heavy sleeper. I lose a lot.
Mike Dickerson co-founded a homeless advocacy group. He says a better solution for Trump would be figuring out how to build more affordable housing and providing better services, whether it's mental health or connecting people to jobs.而慈济之光在美国帮助了许多街友翻转人生，也帮助许多人走过了困难。慈济在美国30年，两位静思精舍的法师和台湾之光还有总会的职工，关心美国各分支会联络处的会务，首站芝加哥，是否领众拜金绕佛绕法虔诚祈福。绕佛绕法，美国志工深受吸引。And also the music, I'm a music person, and so having during the walking meditation with the everybody stepping together and moving together and singing together, even though I didn't fully know the meaning of the words at the time, I found it really peaceful and really inspiring. And participate in the.The masters from Taiwan being here was kind of special, so I would have to say the highlight for me so far was the walking meditation. I really enjoyed that. It's a unified, quiet, way to, I guess, focus on why you're here, what you're doing, where you are.And yourself a bit, yes. 慈济在美国30周年，静思精舍法师代表正言上人带来祝福。第一站芝加哥，共有中西部10个联络处，将近130位慈济志工共同精进静思法脉，慈济宗门，人人摄受，充满法喜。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马月、杨佑成，美国报道。联合国气候变迁会议在美国纽约召开的期间，慈济在曼哈顿举办了一场素食论坛，呼吁茹素救地球。推广素食的各 NGO 成员齐聚一堂，摆上桌的东方口味素食乌龙面、素挂包，让大家惊艳。Already be on board in a way, or be very interested in the topic, but also I was very happy to see that this idea of like.Acting responsibly. 慈济举办小型素食论坛，倡议做好体内环保，也是守护地球母亲。素食跟气候变迁的交接口在哪里？然后我们个人跟社区怎么多推广素食？凝聚越多人选择茹素、低碳、里程食物的共知、共识、共行，是减碳永续重要的一环。大爱新闻邱品豪，美国报道。慈济加拿大分会在卑诗省的兰里学区提供助学金，今年帮助77位学生。发助学金的这一天，志工也准备了素食三明治，分享茹素救地球的迫切性。海平面越来越高，陆地越来越少，地球暖化带来的危机，借着抽报纸游戏，让年轻人有感。兰里学区的慈济助学生每年一相聚，今年看着影片生动描述着地球全面性受到伤害，连续7年出席活动的苏珊也感受到为地球尽心力刻不容缓。Langley is very cognizant of the state of the planet for sure, and we have environmental classes and sustainability classes in the schools, and we talk about saving the earth and helping the animals. It's not something that we ignore, that's for sure. The Langley School District is very committed to the sustainability of our planet. 申请助学的学生在慈济加拿大分会协助下，每年可以参加课外活动或学习才艺，也有机会开拓视野。志工们更希望他们追求梦想的同时，了解自己有行善的能力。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吴群芳、尤德坤、翁淑如，加拿大报道。那个时候，差不多1989年左右，那个，我那时候有查过一些医疗记录，就说这个病呢，骨质疏松症，它是没有办法治好的。我吃荤的时候，其实我常吃鱼。可是还是骨质疏松症，所以后来呢，就是回归到正常的一个吃素练功。吃素是一个很好养生的一种方法，那练功呢，是支持我吃素的一股很大的力量。一般我们骨质疏松症的话，怀孕是，你只要怀孕呢，胎儿就是要多少你就是给多少，那妈妈可能会垮掉。那
我是透过吃素再加上练功，因为练功它可以练骨化筋，它把吃素的那个养分呢再次的提升出来，所以呢也让我顺利的母子平安。动物有情，前几天我们报道泰国知名的考爱国家公园发生了动物悲剧，五头大象为了救小象全部掉到瀑布死亡，园方后来发现其实总共有11头大象溺毙。湍急的溪流旁，站在石头上的两头大象互相依偎。泰国最受欢迎的考爱国家公园工作人员5号发现，五头大象因为要拯救一头滑倒的小象，全部坠落瀑布死亡，另外有2头幸存。为了要调查整起意外的经过，园方出动了无人机勘查，没想到发现了更惊人的情况，另外还有5头大象的遗体就在不远的地方。สันนิษฐานว่าโขลงช้างทั้งหมดมี3 ตัวเสียชีวิตไป11 ตัวนะครับเหลือรอดชีวิตอยู่2 ตัว这一次意外总共11头大象死亡，创下考爱国家公园的纪录。园方现在也致力于照顾存活的2头大象，目前看起来状况还算不错。ค่อนข้างที่จะ100%นะครับว่าโดยทางเจ้าหน้าที่อุทยานยืนยันโดยเฉพาะจากการที่ค้นพบเมื่อคืนที่เขาออกมา。考爱国家公园设立于1962年，是泰国成立的第一个国家公园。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世界自然遗产。园方估计，目前在园区里面大约有300头大象。大爱新闻吕芳编译。全球暖化、极端气候，不止北极熊因为没有食物暴瘦，在加拿大的灰熊画面当中，您看到也因为鲑鱼减少越来越瘦。当地组织发了500条的鲑鱼，希望灰熊平安度过这个冬天。骨瘦如柴的熊妈妈带着2只饥饿的小熊神情无助，一名野生动物摄影师在加拿大奈特湾用镜头记录让人心碎的画面，引发世界关注。 I know of a few bears which are in my humble opinion got absolutely no chance to survive the winter if they even make it into the winter。 专家表示，人类养殖场截断洄游的路线让鲑鱼大量减少，灰熊没了食物就无法为漫长的冬天储存能量。为了拯救饥饿的灰熊，原住民文化区组织特地到奈特湾发放500只鲑鱼。没过多久，几只饕客就前来享用大餐。We haven't been really noticing any salmon up here, so we've been noticing that they've been getting skinnier and skinnier, getting more aggressive. They've been swimming from out of night sunlight here. 发放鲑鱼能够暂时帮助一些灰熊，专家指出，这只是不得已的权宜之计。I've never heard of us ever doing something like this, so it's quite groundbreaking, but at the same time, I'm quite conflicted because I'm a big believer in just letting nature take its course. 文化局在接下来几个礼拜还会继续发放鲑鱼，让这些灰熊有办法安心过冬。大爱新闻张口田编译。也是为了生存，纽西兰有一只小企鹅疑似为了觅食在大海游泳2500公里，最后累瘫在澳洲的海滩奄奄一息，还好最后被救活。舔舔翅膀，甩甩尾巴，小企鹅精神抖擞的模样，几个月前可完全不是这么回事。This bird was very emaciated. This is right at the edge of the range for these Fiordland penguins, and it came a long way from home. 这只小企鹅属于峡湾企鹅，栖息地在纽西兰南岛，一路跨越塔斯曼海，长泳2500公里，累瘫在澳洲墨尔本的肯尼特河边。7月初被人发现，通知墨尔本动物园的工作人员前来营救。So what we had to do was address its fluid balance and then gradually introduce it to food. It really put on a lot of weight here. Once it got going, it really stacked on the weight, a huge appetite. It was eating 20-25% of its own body weight per day. 经过8周的悉心照料，原本奄奄一息的小企鹅又可以在水中生龙活虎。It's not that we taught it how to swim again. The bird could swim, but it was too weak to swim at the start. So this bird, we held it first away from water, and we felt it was strong enough it wouldn't get into trouble. It could get out of the water. 专家表示，峡湾企鹅原本就是属于长距离觅食的物种，但不确定小企鹅为何游到澳洲来。园方在康复的小企鹅身上植入晶片，9月初在菲利普岛的海滩放它回大海。希望他顺利回到自己的故乡。大爱新闻吕芳编译。
约旦河西岸的城市耶利哥有一间工厂收集野藻树叶，生产环保卫生纸，减少燃烧树叶的废气，同时增加居民的收入。大把火焰燃烧散落在地上的野藻树叶，滋滋作响，排出大量黑烟。صاف النخيل بنلمه في المزرعة وبنحرقه لأنه بأثر أول شيء على المزرعة بسوي لنا عبء وبجيب سوس النخيل فبنتخلص منه عن طريق الحرق بنناشد مثلا وبنشوف بدنا جهات مختصة مثلا زي وزارة الزراعة تجيب مياكن مثلا الجريد هذا بقانو فرمو نستغله مثلا في أعلاف للغنم 在约旦河西岸城市耶利哥野藻树农场工作的巴勒斯坦人每天被迫吸入燃烧野藻树叶的废气所幸在去年，一间由日本政府出资的回收工厂出现，让耶利哥居民的健康有了转机。这间工厂收集城里的野藻树叶，每天能够生产8公吨高品质的环保卫生纸。在包括耶利哥的约旦河谷区域，有2174多公顷的野藻树农场，产量预计能达10000多吨。除了卫生纸，多的野藻树叶也能用来生产笔记本和纸盒。املنا انه هاي طاقة المصنع تزيد حتى نقدر نورد كميات كبيرة نستفيد منها في المستقبل في إعادة تصنيعها في عمليات الكرتون والمحارم لأنه كمان إحنا نستخدم كميات كبيرة من الكرتون في تعبئة التمور الفلسطينية。当地盛产的野藻不仅是食物来源，也是耶利哥和约旦河谷4500多位巴勒斯坦人，包括1500位妇女的生计来源。当地农民卖野藻树叶给回收造纸工厂，也能增加额外收入。大爱新闻罗文景编译。好，焦点回到台湾，台中市交通警察大队推出了新式的 LED 反光背心，增加警察夜间执勤的安全性。画面中穿着传统反光背心的警员在夜间进行交通事故测量时反光并不明显但是穿上了新式的 LED 反光背心后亮度跟安全性加倍新式的反光背心确实是可以增加我们在黑暗中让其他用路人发现到我们这是传统反光背心在黑暗中的效果但是当穿上了新式背心台中市交通警察大队有鉴于夜晚执勤的危险性加上明年灯会在台中夜间执勤机会增加因此研发这款新式 LED 反光背心平常的一个交通疏导或者是我们取缔酒驾路检的勤务的时候呢都可以提升我们同仁执勤的安全前后各8颗的高亮度 LED 还有4段变化控制随时可以拆装一粒背心清洗目前已经有1800多件先发给交通分队使用未来将扩及其他单位大爱新闻张国丹林欣宏台中报道超过80%的家长都怕孩子遭到霸凌但是30%的父母却没有和孩子讨论过相关话题专家表示家长的适度引导很重要妈妈每天都说我很娘我有跟老师说啊他就开始把我的书丢到垃圾桶里面去。来自孩子最无助的心声，根据儿福联盟调查统计，有超过80%的家长都怕小孩面临这样的霸凌处境，但有30%从未和孩子讨论过相关议题。过来就围住我，笑。专家认为，这是因为家长难分辨一般冲突与霸凌区别。我们会认为是特定的对象，就是某人特地一直对某人，他可能会有一个持续的欺负的行为，上对下的，或者是他可能会邀集伙伴来针对特定的一个同学。5点啊，会是你的回答吗？如果哪一天小孩跟你讨论？应该是会不会是自己的问题啊？小朋友如果跟我讲说同学对他怎么样，我通常都直接跟他说：“那你跟老师说了没有？”偏偏调查显示，30%被霸凌的孩子最不希望家长说去找老师处理，另外认为是孩子自己个性问题，以及忍一下就好，分别占6-7%。常常开玩笑跟家长说，第一个念头想要讲的话，你先忍住，你要先停下来，好，然后听听刚刚我讲的说，你去听听孩子的心情。黏住了。先倾听，再同理，最后讨论方法，支持陪伴，才不会让霸凌变成孩子难以启齿的议题。大爱新闻杨韵慈、梁家明台北报道。视障不等于失能，还是可以做很多的事情。爱盲基金会推出了微电影，告诉大家视障朋友经过训练，一样可以融入社会。
小心翼翼收拾碗盘。21岁的张同学患有先天性青光眼，几乎看不见，还是可以在咖啡厅打工。一些比较小的一些餐具啊，或者是透明的杯子，那我就是小心一点，从那个桌子的边缘去往内做一个收集的动作，这样。视障不等于失能，经过训练与学习，也能做到很多的事情。爱盲基金会长期辅导视障朋友，尤其透过定向训练，大幅增加他们的行动能力。残余视力以及他的感官知觉，可以让他了解本身跟环境之中的相对位置。那这个是要有定向行动老师呢，带着他去熟悉，不管他的生活居家的环境、工作或就学的这路径，会依照他个人量身定做呢，提供最适切的服务。句句唱出视障者的心声，他们的生活比一般人艰难，但只要一点的体谅与帮助，也能走出困境，重新融入社会。大爱新闻柯信智台北报道。老人是社会的宝，九九重阳节各地慈济志工都有敬老活动，感恩长者为社会的付出，带您到新北市的板桥来看看。活动老，但不能够老在家。板桥区永安公园活动中心敬老有规划。这次九九重阳节，我希望让所有的长者健康快乐，然后让他们每个开开心心。所以我们未来我也跟慈济持续在合作。美发团队从端午节盼到重阳节，送给银发族喜欢的发型。那我们平常的发型师也都在美发沙龙，是很专业的设计师。对，所以也想说，除了工作之余呢，还是有多一点的付出，可以为这个就是社会奉献一点点。走出家门，走几步路，在社区志工和慈济人的鼓励下，大家练练健康操。85岁的郑红玉里虽然不识字，但口说好话很顺溜。人捧茶我拢好，我甲你收，互你好头阁好尾溜，后摆食老好命丢丢。永安社区的长者们未来将有更多聚会，更多的善缘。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蔡新杰、魏宪松、沈素宝台北报道。印尼苏拉威西岛去年强震引发海啸，2000多人丧命，许多人失去家园。慈济援建1500间的永久屋，目前完工132间。印尼的副总统尤索夫卡拉到场关心，也感恩志工的付出。规模7.5强震引发海啸，巴鲁东渡面目全非。慈济印尼分会马不停蹄援建永久屋，目前完工132间。印尼副总统尤索夫卡拉亲临现场关心。Kita sangat senang melihat kondisi perumahan ini, sangat memuji kami Yayasan Buddha Suci dan lahan ini, kalau Yayasan Buddha Suci mau berapa aja pasti didukung.慈济预计在东渡援建1500间永久屋，政府希望加强周边环境的生活机能，包括礼拜场所及医院等等。这是我们现在正在pikirkan, karena kalau ada 1000 rumah harus ada fasum-fasos, fasum yang paling penting adalah sekolah, kemudian masjid, ya ini sedang kita pikirkan, nanti bicara dengan Buddha Suci dan pemerintah daerah.政府将提供30公顷的土地，扩大为45公顷，社区化规划，希望营造更便利、舒适的居家环境。大爱新闻伊玛目古纳迪印尼报道。老鹰飞越阿尔卑斯山，摄影机记录壮阔的冰河美景，而镜头也捕捉到曾经壮阔的冰河因为全球暖化
正在崩塌。新闻最后一起来看看，也感谢您收看这集的大爱全球新闻，祝福您平安欢喜，我们再会。